老板，我给你们做事，给我多少钱？当听到数额后，这么多，老陈骗我。啊，陈木君告诉我说给你们办事有钱，可是老陈当时跟我说的可不是这个数。可实际上，有金条呢，金条那个袋里就是那个袋里，这就是金条。一开门的人物，钢镚儿吗？这不是？这是金条，哎，金豆吧？这不是那个时候就是这么大的，嗯，这么多，这也太，别这里，这个是啊，应该不是金条土地，难弄。我连照相机都不认识。微型的。哦，微型的 ，OK。一会儿你们教一下也。好好。哦哦，我打开了。小拍照都是打开。好神奇啊，这个。那个时候就有这么神奇的东西吗？我希望你在指南家的智慧上，尽量多的搜集一些资料，需要对特定房间的特定物品进行对照。但是如果他们知道我带着相机在拍照，这对我来说很冒险。